来自台北市联高市第二届全国港都杯沙滩桥步中锦标赛，表定时间10:34，第64场次，国中男女组由建国国中组长陆竹高中国中部，首先介绍辛苦的执法老师，裁判老师陈明宏老师，裁判老师林诗云老师。 接下来介绍建国国中出场，裁判老师林诗云老师。接下来介绍陆竹高中国中部出场，请队长介绍双方队员。 1号唐熙浩，3号孙炳君，4号刘如，5号赖伯翰，7号李俊瑞，10号范俊浩，12号杨浩庭，14号杨学宇。这么有精神的音量就是对的。来，请裁判老师检查服装。双方队长猜拳，决定攻守。 接下来这一场要进行的是早上10:30到11:00的场次哦，国中男子组乙组，建国国中队陆竹国中。那现在呢，双方球员啊在做最后的叮咛哦，即将上场准备正式比赛。建国中学啊，建国国中哦，是来自我们桃园。 桃园市哦，那陆竹呢是我们地主队啊，就是我们高雄市的陆竹区陆竹高中的国中部。好，比赛正式开始，等裁判吹哨音呢，我们就可以开始发球进行比赛啊。那这两队球员呢，目前看起来这个。 衣服哈，衣服的颜色非常相近，所以呢，裁判呐、啊、要求球员哦，要求球员下去换了哈。因为本场是两队的衣服太过于雷同，所以我们请建国中学，小建国国中。通常呢，我们带队出来比赛的时候哈，教练呢会每一个球队啊必须要准备两套球衣，那深色跟浅色哈，深色跟浅色。 那两队进行比赛之前呢，其实也必须要先，排定哦，看哪一队穿深色，哪一队穿浅色。那这样子的话呢，在比赛的过程当中哦，才不会发生，因为衣服颜色很相近，甚至于刚刚这两队哦，不止相近，它的款式也非常的雷同，所以呢，有可能会造成啊，这个球员传球的时候。 那他可能目标看错了哈，然后呢会把这个球呢传到，另外一队的这个身上去哈，所以呢我们现在请建国国中，请建国国中呢来进行换球衣的这个部分哈。
好，那现在建国国中呢，已经换了一套比较浅的哈、哦、芥末绿的这个服装，那跟陆竹高中呢就有很明显的区隔。好，我们哨音响起哈、哦，比赛开始。上半场比赛开始。好，第一球建国国中得分。国中五号强势的射门得分。好，我们这场比赛呢是国中男子乙组哈，建国对陆竹啦哈。是。彩先。我们是一个 B1 对 A2 的分组哈，是 B1 对 A2 的一个交叉的一个比赛。那刚刚哦，非常荣幸哈、哦，刚刚特别我们方瑞明教授的太太哈、哦，是我们师母哈、哦，是啊，莅临现场，然后也在线上跟各位朋友分享了很多当年如何从这个英国是开这个体育年会将巧克球传进来哈、哦，是，我想线上朋友如果有在线上的人哈、哦，应该都可以很明白的了解。是，当然近几年我们很多巧克球的选手哈、哦，包括。也有在当裁判场上的，包括、宋彩云啊等等哈，他们其实都是有硕士毕业的资格，没错，所以他们研究的很多的论文是都是硕士论文啊哈，都是跟巧固球有关的，是，所以也就会把这些当时怎么传进台湾的这些巧固球的一些历史脉络，对，都会交代得很清楚。所以有兴趣线上的朋友哈，如果你到各大学的图书馆去翻阅一些相关的巧固球论文，应该都会很详细的叙述哈。是。好，这场比赛目前比数2-2哈，好像也是蛮接近的实力。打框。哦，我们现在场上哈、哦，两位裁判哈、哦，一位是林思云，另外一位是来自屏东的陈明宏老师，是、哦。陈明宏现在也很优秀，他现在也在读硕士，是。然后他的，我跟他聊了一下，他的研究论文的题目啊，大概就是裁判这个巧固球裁判的这个。生涯规划是、哦、还有什么相关的哈、哦？我有点忘记动机，还有他的裁判动机，对，担任裁判的动机，我觉得非常好哈、哦。那这几年也是非常感谢这个陈明宏老师哈、哦，他是来自屏东，然后他有一份这个正常的工作以外，是他把其他的时间，只要每次我们协会举办全国性的比赛，是他都来执法，来帮忙、哦，是，我觉得非常优秀，然后还不忘去进修，对，还是研究巧固球裁判相关，没错没错，是、哦、我觉得很了不起哈、哦，是这一点我是非常的敬佩，非常敬佩。好，我们回到球场上哈、哦，建国国中刚刚迅速做了一个快踩线哈。哦本来做了一个很好的战术，是但可惜哈、哦、失误，球权转换给陆竹国中。那各位在荧幕上看到的这个比数哈、哦，2-2，然后我们特别有写建国国中对陆竹高中，我想有些线上朋友不了解哈、哦，陆竹高中呢，它其实是国中部啦，是它是一个完全中学哈，六年的完整的一个完全中学哈。所以一般他们出来校名就是陆竹高中啊，其实他是国中部啦，是、哦、让各位明白一下。迅速做一个交叉，得分哦，陆竹国中没有接住这一球。其实刚刚比数很僵持哈、哦，现在3-3。我们再回到我们刚刚提到的相关比赛的议题哈、哦，是现在我们中华民国巧固球协会。我们的理事长哈，是我们来自南投的立法委员，是马文君立法委员哈，马立委对我们巧固球的这个支持是哦是不遗余力是。那我们私下常常跟马立委马理事长也聊过，他说只要任何巧固球推展啊相关的什么样的问题，是都可以告诉他，是他愿意来努力的来协助。所以呢，我们现在就是我也在这边预告一下啦哈，是我们5月20号到5月24号，我们协会全国协会举办全国师生杯巧固球锦标赛，是然后在南投草屯的运动场，是那当然
这次也要感谢南投的巧护球委员会的主任委员李周忠议员。哦，是，还有总干事谢有志校长，是，哦，是，谢有志校长都是我们巧护球的，对对，很资深的裁判，是 是, 是。当然，主要每一次呢，我们举办比赛非常喜欢在中部办，是为什么呢？特别是南投，因为你南部的学校跟北部的学校集中来中部，距离就差不多，比较对，比较居中，对，花费上，交通费上可能可以稍微的平衡一下，是。是然后我们的协会的裁判长。黄春华校长是是，他在前几年也退休了，他就是草屯人哦，是，所以每次呢，我都跟我们裁判长报告说，哎呀，如果能够经常在你们南投办好不好啊，怎么样啊，他都义不容辞，是是是。然后我们的副裁判长，我们彰化的洪清正主任，是是，洪主任，中正国小，是我们去年的中正杯就在鹿港办，对，当时也是他去代表协会，他是我们副裁判长，然后去跟这个。彰化县侨委会的总干事哦，胡宝元校长哦，是是是，胡宝元校长是，哎，竹塘国小胡宝元校长来去做一个协调，所以其实我们各县市的委员会或是我们一些重要的干部、里监事，其实都是在北中南的各级学校担任校长或主任，是是，哦，就像我们定国主任一样哈。那个每次无论是他不是只有高雄，然后我们定国主任不是只有高雄，每次全国有任何事情、任何需要他帮忙的地方，包括国际比赛，我们定国主任都义不容辞，所以真的都是非常感谢这边有心的人。然后师生杯举办完之后呢，五月我们预计在九月尾吧，日期还没定，九月是九月尾到十月初，我们现在暂定我们的全国沙滩赛，就像现在各位现场看到的这个陆族的沙滩，是是是啊，我们可能暂定会在台中的潭子，哦，是是是，我们以前在那边办过，是潭子沙滩排球场，是它有两个球场，两个 court， 是那目前我们也协会这边也跟台中市巧护球委员会这边。对，也协调了，目前口头上都先答应了，是、哦、啊，当然我们等师生杯过后，可能六月我们再来去规划这个事情，是这边先预告给各位的线上的朋友先了解。然后我们第三个整年度的第三个比赛，在全国更正，我们在十一月尾左右吧，中下旬左右，全国中正杯，中正杯目前也是暂定在屏东，是屏东县。那屏东县的巧护球委员会的总干事就是吴子宏校长，是是哦，你看我们都是这些干部啊，这些优秀的里监事都是我们是校长或主任哈，是是是，所以吴子宏校长我们目前也跟他敲了这个时间，目前他也口头上也先答应了，是那日期部分我想我们还要再商讨了，是是是，好，我们现在这场比赛稍微有点拉开哈，八比四建国国中领先哦，第一节哈。哇，这个应该会还好，这个在界内，但 是在界内，对哦，十分没打出来哈，没打出来，好像他跳起来的脚步不是很顺哈，对，那可能这个陆族国中部哦，这个失误过多了点，是是，好，第一节时间到哈，比数九比四，哦，建国国中暂时领先哈，我们休息一下，等一下再回来。
比赛时间表定时间11点，胜男组陆竹高中主战嘉兴校友的，请到大会检录组检录。下半场比赛开始。回到现场啊，第二节开始，建国啊，陆竹国中发球哈，好，第一球就拿下得分。抢你的失望的分，陆竹高中。目前比数来到9-4，建国国哦9-5，建国国中领先哈。各位现在在线上看到的是国中男生乙组，国中男生乙组哈，所以乙组应该就是年龄呢、啊、稍微比较小一点，大概国一国二的年纪哈，所以球技上呢就稍微深色了一点点，不像甲组国三生的比较成熟哈。其实当一个运动员哦很不容易哦，你看。这个定国主任，我们昨天是大太阳，没错。今天一早先下雨，是。现在虽然雨停了，但是风呢很凉，是。然后阴阴暗暗的，没错没错。所以基本上选手要去适应各种各种的模式哈。对。我记得以前呢、啊，我们在训练的时候哈，定国中13号，稍微下一点小雨的时候，是还是继续训练，因为我们要练习一个球啊。有一点湿的时候，有点湿的状态，对对，比较滑，对，怎么去接？是，那球丝有球丝的接球方法，是，球丝有球丝的跳跃方法，是，以及不同的战术，是。所以巧固球是一个用头脑的运动，没错没错。所以我们要适应各种不同的气候环境，你随时要去做变化，对。哦，所以有时候我觉得我们球员哦真的是很可爱哈、哦，他要经历，你看从昨天到今天经历的对不同的天后天后、哦、天后的条件，对。但是我们台湾的孩子们哦，真的适应力很快，是，他迅速的就可以哦去摸熟的这一切，对对、哦。你看这一波哈、哦，我们双方两队的攻守很精彩哈、哦，好、哦、得分。三号精彩的攻击。好，我们建国国中，哦，建国国中得分10-7，三分的差距。哦，这个球失误了哈、哦，没有将球打出3公尺禁区。在这边哦，还是再呼吁一下哈、哦，我们特别再介绍一次哈、哦，就是我们的这个沙滩场地哈、哦，是沙滩场地长度是22×12啦哈、哦，对。然后各位在线上的直播可以看到，我们在两边我们还放了一个气垫的挡球的那个艇，是，然后上面写着亚洲太平洋巧固球总会，是红色的哦，有两个气垫，好像有点像香蕉船的概念，没错没错没错，是，这个也是我们黄敬诚主委哈、哦、是特别定制，然后专门来挡球用的，是下重本啊、哦、是，然后另外一边就是有拱门，对，做了一个这次全国高雄港都杯的一个布条，是加上拱门，是拱门底下我们有一个电动计时器，对对，这个比较大的一个电动计时器，所以也特别去租借，是。然后在另外租借的拱门两边呢，跟底下呢都有 A 字板，对，好像这一次这个 A 字板也是全新的，是全新的购买的，对，他用铁件去架起来的，哦、对对对，是，好像也是我们的高雄在地的球员来帮忙，是没错没错、哦，所以你看我们要学习做的事情非常多，是、哦、这个有别于其他运动，真的真的。也有在教授其他的运动，是运动员就是标准的运动员，教练就是教练，是工作人员就工作人员，分得很清楚，是，但是我们巧固球好像都一起做，对对对、哦、都一起做，是，所以他把这个球场哈、哦、布置的哈、哦、非常的完善，没错，让大家哈、哦、能够很放心很安全的在这边比赛，是，然后并且我们也很控管，因为现在是疫情的关系哈、哦、对对，如果你不打球你在旁边加油也好，或是做任何其他的观赏，是都要戴上口罩，一定要戴口罩，哦、这个是有规定的，对，啊，大家也蛮遵守的，是。
然后并且各位也可以看到我们整个沙滩场地不管是长宽的周围我们都有预留一个缓冲区，没错没错、哦、要不然你为了救一个球飞扑出去 是、哦你那个、安全的部分、啊、安全区域、哦、留的不够的话是非常危险的，对对对是、哦、我记得在这个2005还2007的时候是、哦、我们到瑞士比赛，当时也是比沙滩，是结果呢这个英国队为了救一个端线的球，是他鱼要飞出去是要将球敲回来，是结果呢那个安全区域呢不够哦，他整个飞出那个矮墙，哇，飞出去手当场骨头里面直接断，哇，骨折，救护车马上送出去，是很危险哈、哦，对危险。但是我的概念里，我会觉得说，是，你应该要了解这个地形是怎么样，而不是去勉强，要量力而为了哈，是是是，勉强的去做出这样的动作，虽然你很拼劲，是是，但是你却发生了危险，没错没错、哦，所以我觉得。我们所有老师教练们呢，也许有时候在安全性的这一块的宣导，对对，可能要再更多。安全还是最重要的。对，我们快乐打球，没错没错。我们常常跟很多的我们在办研习的时候，教练研习的时候，是啊，对不起哈，常常跟很多教练们分享，我说输赢重不重要？重要，对，但它不是绝对。没错没错，我觉得整个过程是整个的享受这一切的这种是这种球的这个比赛的这个对抗的这个气氛，对对对，我觉得就值得了，是是得，真的是这样，没错。如果你透过我们巧护球的君子之争，是透过这样子公平公正的这个对抗之下，你能赢我们开心，没错，你不能赢我们回去再努力，对对对，我觉得这一点是很重要的，是。比赛嘛，总有胜有负。对对对、哦，所以你看每一个比赛，双方都在互相学习。是，哦，这一次我没补位，为什么没补位？我偷懒了啊。也许你的队友会告诉你，哎，你要往后跑，你要怎么样？是，或是对方为什么知道你补不到，他往这边打，下一次你是不是速度要快一点，或是要预测？对，等等，这个就是不断的在成长。没错，没错。好，现在16-8哦，分数是差距是有一点大了哈。是是是。那建国国中跟陆竹高中的国中部哦，其实这个乙组的这个比赛哦，双方哦一开始实力相当。对，第一节的时候拉锯哈。但是我们陆竹国中哦失误率好像比较多一点哈，稍微多一点，而建国国中却有把握住哈，对对对，是是。所以比数迅速的拉开。没错没错。16-9，那我们离这场比赛结束的时间呢，还有一分钟。哦，目前我也看到我们在栅栏的外面哈，也看到很多民众哈。对对，今天是假日嘛。对，今天礼拜天啊。礼拜天，对对。而且这边附近又是一个运动公园，是是。旁边有篮球场，有溜冰场，有草皮哈，有儿童设施。对对对。很多民众看到这个太阳，比较没有出来，然后阴阴凉凉的，都出来散散步，来活动。是。又看到我们在这边举办比赛，所以分别都在这个隔离的网之外哈。是。透过这样子来看观赏我们的比赛。再加上我们现场有请到这个讲解的 DJ 哈，对对对，所以外面的民众就算你不懂巧护球，听到我们 DJ 的一些说明，对对，等等，也可以了解一下，也可以了解一下，对对对对。最后10秒钟，啊，剩下不到10秒，最后一集怎么样呢？跳跃攻击得分，哎呀，非常漂亮的一个完美的一个攻击哈，是，但是呢，比赛结束了。那非常恭喜建国国中17-11哈，赢得了这场胜利。好，我们休息一下，我们待会再回来继续我们的直播。
我是一号邱敏珠。是哪间学校的？我是台南大学的。台南大学。嗯。其他队员。我是黄孝轩。我是吴孟轩。你可以加一下，你是属于什么角色啊？我是右攻。右攻。对。我是孙元启，我是左攻。我是蔡欣逸，我是右攻。我是死人吗？对。我是王婷婷，我是死人。我是林欣玉，我是守门员。你是什么？我是守门员。在比赛当中默契很好。那请问一下，你们当初为什么喜欢抢不抢？我喜欢的原因是从国小开始就打，然后渐渐的喜欢，就是一开始本来很讨厌，然后后来就越来越喜欢这项球类。那请问同学，我觉得很有挑战性，对啊，就是下一场比赛会想要把前一场不足的地方弥补回来，所以就回去努力练，对。抢不久之后可以增加你们很多的自信心。那还有一些就是可以就是克服一些困难，对不对？那其实抢不久这个运动对你们很大的启示，对不对？好，那你们这次的沙滩觉得好玩吗？好玩。好 OK， 那我们你们都一直是胜利的那一组，对不对？那我们现在来比一个。胜利姿势，胜利姿势，一二三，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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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